今天下的好大的雨啊，这个温度的也降下来了，确实也凉快好多啊。然后呢，咱们把家里面的一些什么花花草草啊，给它放在窗台，让它吸收一些水分啊。弄好了没有？好了，我头发快干了。你不是说要把空调洗一下吗？等一下你扶一下，我把它拆了。好，来。这也不够高吧？扶着啊。你怎么戴个口罩啊？你那叫什么味道？你自己不知道吗？那有那么夸张吗？这说的真的是。你自己心里没点数点子。先拔电。哇塞，看这个里面。来。你歇会儿吧，我就给它洗了。行吧。洗完给它晾着就行了啊。你看一下这脏不脏？这个我们上半年还洗了的。你看这是刷过了，这是没刷的。洗干净了。冲完给它晾到外面啊。这样放吧。可以。洗得我一身汗。哎，那个购物券您领了没有？什么券啊？不是上海不是发购物券吗？没有啊。你不知道啊？我不知道啊。你把手机打开，要先报名啊，我都报好了。你把手机那个支付宝打开，然后在上面那个框框里面搜索“爱购上海”，点在上面报名啊，报名立即报名。哎，对，可以的。好了。啊。他这个是我报名的就有还是怎么着啊？他有那个摇号中签的。那不就是抽奖吗？应该都有吧。它有3张，100元满100元减50的，然后有2张满50减25的。我看到了。先报名吧，先报着嘛。到时候看，对，有的话咱们对吧？要不就万一人品爆发呢？好了，咱们这个事儿呢，基本上也都忙完了，对吧？然后呢，今天正好到了一个快递，买了一个这个吸尘器，对，吸尘器回来啊。小猪嫌家里我头发太多了。咱们打开看一下这个怎么样啊？先试一下。买了一个小的吸尘器回来，你们看一下怎么样啊？管子呀，好多管子呀，这里面。这个应该是充电器吧？这个就是主体了，主机。这还有个管子，说明书，个手持的啊。怎么样？可以。这里面还有个过滤网，试一下，不知道有没有电啊？应该有电啊。你试一下呗。还挺长的。还可以的。啊？这个咱们可以放在家里面用，其实也可以拿到车里面去用，你知道吧？对，把后备箱吸一吸。对啊，这车上的地板上那些乱七八糟的一些小东西，对吧？吸走嘛。到时候我们可以拿上去试一下。拿去试一下呗。对，家里面东西还是可以洗的。好了，咱们今天这一期日常小分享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拜拜。